怎捨得嘛？
色滿滿將米夢茶，家傳寶錢一定難於寫過呢。非呀，寶錢這飄零，難忘有朝有日再得復見他。戰有心處不寫還需要寫。戰分戰下，此言只有日還舊女，人應孤落下。本不當屬英雄，我靠君之戰還贈於君，你收回便是。這又如何使得啊？花事飄零，戰緣莫託，同是一般遭遇喎。風霜散，火樹桃花風雨歇，鮮蕊吐芽，玉女花後代流浪客，重新感銘此行先到花。多謝姑娘。壯士你何須客氣呢？姑娘啊，萍水相逢，敢問一聲，姑娘的貴姓芳名呢？小女子劉惜川。哦，莫不是名滿洛陽嗰位張台柳氏嗎？喜舊，請問壯士高姓大名啊？不才姓門名君平，乃是川麗人士。哎呀，原來就是江南奇士韓君平啊！你因何弄到這般田地啊？一言難盡咯。客中間風雅，風霜堪怕旅途，炎夏中並好樣。將穿之盡數花，客鄉淪落，舉目無親，長街賣字，言之成可貴。人無千日好，花無百日紅，你又何須介意呢？何況是當日秦瓊曾落湯，竟戰家烏寶馬。受我知，堪悲堪怕。願作春風為落霞，這戰幾信無限意，用面流中下平帝花。官吏沒落未得禮貢茶，未敢可月華，盼玉人笑話。夕陽
懷中有情意。
人情